黑珍珠江鱼，别名袖珍银珍珠鱼，原产于南美洲阿根廷。深褐色偏黑色的鱼体上散布着无数荧光蓝的小斑点，这些亮蓝色的小斑点如同潘帕斯草原上散落的珍珠一般，臀鳍微微泛蓝，美丽而别有一番风味。喜弱酸性软水，对水质较要求较高，对水质波动较敏感，需要保持水质稳定，具有攻击性，最好单独饲养，可与小型鲶科猫鱼及小型上层鱼类混养，但不要让两条雄鱼在同一缸内。成熟的一对青鱼放置于铺有泥炭土和沉木的鱼缸中，雌鱼会将卵产在泥炭土中，此时将雄鱼和雌鱼捞出，将含有鱼卵的泥炭土干燥后放置3到4个月，然后放入软水缸中，在阴暗处就可孵化。